压缩机的吸气温度高于蒸发温度时，称为吸气过热。对于吸气过热，要区别两种情况：制冷剂饱和蒸汽离开蒸发器后，在吸气管内过热；其次是制冷剂蒸汽在蒸发器内过热。吸气过热存在的意义是为了保证压缩机的安全运转，防止产生液积现象，要求吸气温度比蒸发温度高一点。有一定的吸气过热度是为了保证进入压缩机的是没有液体的制冷剂，防止失冲程。吸气过热度的大小可通过调节膨胀阀开启度来实现。这就是吸气过热度的介绍。啊哈。